何炅在娱乐圈大家都是很敬重他的，为人好又容易亲近，很多明星都表示去到快乐大本营像家一样，他们都尊称何炅为何老师。可是有个女生居然第一次上快本就称呼何老师为何炅叔叔，这个人就是张萌。上快本的时候，何老师说 Q 到他还叫他萌萌，显得亲切，说他彩排的时候就有小女生的那种雀跃的心情。随后张萌也很激动，表达自己是快本粉丝的心情，从97年开始就看这个节目，然后他就叫何炅为何炅叔叔。何炅听完挑了一下眉，看不出是什么心情，这点遭到不少人的吐槽，认为他没礼貌。张萌本身长得还不错吧，代表作品有《下家三千金》等，在《爱的阶梯》中，迪丽热巴还给他当过配角，那时候的张萌还是美的。后来画风就走偏了，一次整容失败，整个人浮肿怪异，差点没认出来。微整是现如今的一种美容手段，但过度的话就会造成反效果，本来挺美的，何必呢？网友纷纷表示惋惜。